但不管如去年一月之后，大家就发现其实王全仁的每段感情几乎都还蛮受瞩目的。外界最熟悉的一段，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王全仁跟艺人钱伯瑜拍拖，两个人谈了将近两年的感情，最后因为父亲王文阳反对，没有办法修成正果。那让我来给大家点播一首歌，叫做《让爱已成往事》。点播歌曲透露弦外之音，2009年艺人伯彦安大阵仗改名钱伯瑜宣告复出，但始终甩不掉特殊身份，台塑长孙王全仁的前女友。好，小心后面，小心后面了哈。一身黑色洋装，低头闪避媒体。四年前，钱伯瑜意外现身王全仁母亲陈静雯的追思会，身边至少围绕八名保镖，俨然少奶奶之姿，引发外界猜测钱伯瑜可能嫁进王家。反对伯小姐了？我反对啊，这个至少尊重一个条件而已。那个条件是什么？这个就是至少国立大学或是国外同等的学位学历。无法取得王全仁父亲王文阳的认同，钱伯瑜一度在部落格发文，觉得爱得很沉重。两人交往1年7个月，因为过不了学历这一关，黯然分手。难堪的是，分手不到一个月，王全仁就高调举办 party 向李晶晶求婚。他觉得他没有办法跟我结婚，对，他就跟我讲这句话，我就说好，那你帮我订明天的机票，我回台湾。我其实在飞机上的时候就崩溃了。复出后几次上节目谈自己的心路历程，钱伯瑜说王全仁就像大哥哥，让他学到很多，但对待感情果决毫不留恋。台塑长孙曾经让钱伯瑜伤透心，这次传出和妻子李晶晶婚姻风暴，不知道伤心女人会不会又多一个。